你好，我是透明杂志的鼓手，我叫做唐志杰。你好，我是透明杂志的吉他手，我叫张胜文。我是透明杂志的主唱，我叫洪春豪。大家好，我是透明杂志的贝斯，我叫徐云。大家好，我是透明杂志。舞台是什么地方吗？舞台就跟篮球场一样，国中下课就是抱球，就冲篮球场，只是现在就是冲表演的地方，就是都玩啊，就是召集人，然后就冲到那个地方就玩。对我来讲就是那个感觉。到处都舞台，我觉得大家可以试着不要那么容易的就跳进一个所谓的标签或类型里面，你不要觉得这是拿相机就是文青，或是什么拿吉他就是什么摇滚，你不要去在意那些标签，就是做你觉得好玩的事就好了。不要去说别人，然后也不要那么容易被别人说。好好积极的过着你的生活吧。未来是没有被写定的。一做事就是很累，可是也还是会有好笑的。我们录音是在哪里录？第一次录专辑，昨天超赶超累。希望如果下次能有机会的话，我们应该会录少一点歌，要不然就是时间长一点，因为太赶就会变成很多事情急救章，没有办法做到觉得完美。假如说我们一首歌只录了大概15个 take， 但是如果我们时间长一点的话，一首歌可以慢慢 take。20次，对啊，我觉得会更棒。基本上是这样子，先入股嘛，然后一起进去，然后把那个鼓的底打好，然后他会选一个他觉得 OK 的 take， 再来就是把比较简单像吉他的部分录起来，然后他的 bass 最后会到外面直接硬，对，我们是这样的，然后没有对鼓，我全部都跟他，快的、短的，然后我们需要制造出那种现场的气氛，那种歌没有办法用鼓，也没有办法分开，就是只有进去一次把它解决掉，蛮赶。蛮累，可是还是很好玩。欸，你买 CD 了吗？反正不喜欢音乐，没有接触到音乐的话，可能会跟八个朋友一起去做一个友谊之环，打电动，打电动，跟睡觉，打炮，慢跑吧，只能在家刷片、看电视。我应该会压马路啊！我想要，就是你也开始玩音乐，拜托，求求你！我想要看很多表演，拜托。我觉得在婴儿时期就已经发明了一些奇怪的东西。你的发明哦，
我不会啊。我觉得你可以。我不会啊，我没有那个慧根、啊。没有那个慧根。第一首歌，世界上的第一首歌。